我叫摩根，是个猎人，长达四月之久未曾让花木兰上场一次，在对局中也是极难遇到这个曾经的边路杀神。就在今天，我决定让他上场一次。虽然许久不碰，技术逐渐生疏，不过功底还是有的，悄悄的谨慎发育。想参加团战必须到达四级，否则以现在的我，就算过去也会变成些许金币。队友已经和敌人开始交战，四人将东皇围殴致死，这里有我绝大部分的责任，因为我发育的实在太慢了。我只有尽可能去追回优势，手法生疏了不少，感觉出刀都慢了一些，这或许就是时间给我带来的限制吧。回到线上清理兵线，东皇的埋怨让我负罪感十足，我决定要多尝试游走帮忙，避免再次发生这种事。八戒半雪竟然直接跳了过来，从他身上我看到了自信和对我的不屑。既然你请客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现在的你还没有肉到那个地步，前期顺风顺水，相安无事，后羿猥琐塔下找不到机会，只能一直发育，偶尔投出填充经济，队友小规模摩擦不断，局势也越来越好。找准机会来到中路支援队友，真机出现了，好的飞刀没击中，不过不慌，利用一技能快速接近，秒刀打出沉默杀，随后切换重剑击杀真姬，想利用重推尝试击杀八戒，瞬间感觉不妙，我必须赶紧离开敌方防御塔范围。一个回身闪现竟然撞墙了，赶紧再次蓄力拔刀减免伤害。东皇眼疾手快给我套了一个护盾，抵挡了致命伤害。八戒突然想跟我一换一，却被东皇吸住，只能庆幸自己有这么好的运气和这么好的队友。没有返回基地补给，直接回到线上推爆防御塔。看到八戒在河道和东皇过招，我肯定过去支援，照面一套打成残血，还让他给跑掉了。后羿和真姬的到来，我们不能继续深追，不过小猫和东皇没有放弃的意思，然后我们就打出了三换一的好成绩，果然够沙雕。上路兵线带通，继续来到中路支援队友，这是几个意思？我在草里埋伏这么久压根没动，能看到我压根不可能，这或许是我自身的独特魅力将他们吸引了过来，如果不是被控了一下，后羿和真姬都得死。没办法，这种事情已经不是我能理解的范围了。东皇大哥又让投票了，别放弃，我们还是有机会的。我决定主动出击，来到敌方野区，李白和我同时到达，没必要等待，直接冲锋，有的时候机会稍纵即逝。真姬和八戒一起到来，完全不慌，回身蓄力扛住伤害，一刀拔出秒杀李白。八戒和真姬瞬间哭血，再次闪现拔刀带走二人，瞬间爆炸，转身收掉红 buff， 潇洒离去。队友打龙的同时，我决定做好视野工作，没想到吕布和八戒埋伏许久，这一套配合打得天衣无缝，实力劝退，吕布、八戒、后羿三人大招全部落空。八戒的大招堵住了典韦，敌方技能空虚，没有一战之力，只能暂时后退。我们抓住机会，必须穷追猛打。了解到对方没有致命技能，我直接切入核心，疯狂输出一道沉默杀，打出瞬间切换重剑，顺手秒刀带走二人。剩下一个八戒在逃跑途中也正中一斩，再次完成三杀。这次真姬没技能了，在草丛猥琐一手啊！这次必须帅过三秒。好的，三秒到了，我也开始跟团结束对局。本次对抗打得非常波折。队友频繁发起投降，暗自较劲，不过还好没有拖到后期，尽快的完成对局。我叫摩根，是个猎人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